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你们的小强哥哥。昨天凌晨三点，同居帮我做任务，顺便把打本的微晶给抽了，抽到了一个雷霆一击，运气比我的好太多了。要是我抽的话，肯定是全新芯片，玩到现在就没抽到重复的，搞得我连环暴击才只有5级。不容易，终于可以升级了，这都卡了将近1个多月了。后面是真的难升，升一级太难，每次抽芯片全是高级元件，也不知道氪金大佬花了多少才升满。氪金有这样不错了，5个金色进攻芯片你就有4个了，再来个格斗大师你就集齐了。我宁愿不要这么多芯片，重复的至少也能升一下级，现在这样光好看一点用都没有，跟同居打本没像他们吵了起来，我也不知道该帮谁比较好，大家帮我看谁对谁错。两个人都想要暴击莲花，但同居没拿到，反倒是队友拿了。同居的理由是他伤害高，给他暴击能打出更多的伤害，事实上也确实如此，他打了60输出，比我们三个人加起来还要多。那当然是你同居对了，输出低点有觉悟，人家要什么给什么呗，非要跟人家同居。但也不至于这样吧，也就是少一点伤害而已，副本能过不就行了。你们这些混子真是想当然，打着最少的输出还要抢最好的，要是我肯定生气啊。打得好好的又吵起来了，两个人都不打 boss 就顾着吵架了，血清也不知道丢，血量上不来，凝神发挥不了作用，输出根本就打不出来。宅男真可怕，你同居被人骂了还这样说，你同居还真倒霉，是吗？是人被举报了，要不是消极打本根本就举报不了。两个都有错嘛，你也不能这么说，凡事还得讲道理才行。提的时候可是很果断的，一码归一码，他的输出太低了，要是扔个血清也不至于被踢，我也没说他不对，只是他太混了，输出低还不扔血清，哎，爆了个绿箱。不错，是个材料。好了，这期视频就到这里，我们下期不见不散，拜拜。